准备一个小鱼缸，在鱼缸底部均匀的打上一些发泡胶，在发泡胶上面放上格子板，在后面随便摆上一块石头，在石头旁边放一个雾化仓，继续添加松皮石，把缸的两边围成两个圈，用骨架胶把所有石头和雾化仓固定在一起，把鱼缸转到侧面，在石头缝隙底部塞入生化棉，用发泡胶堵住石头缝隙，不要盖住生化棉，把水泵调水开关去掉，换成生化棉，在缸底放入水泵，倒入提前准备好的青石，并用毛刷刷平，放入提前泡好的干水台，并用镊子找平，在水台上面铺上一层赤玉土，把鱼缸转到正面，随便找两块小石头遮挡雾化仓，用骨架胶把所有石头固定在一起，继续在赤玉土上面添加松皮石，把雾化器放进雾化仓，把出水口接上三通放进雾化仓，在雾化仓顶部盖上一块生化棉，种上一盆罗汉松，然后再种上一棵狼尾蕨，最后在前面种上一棵菖蒲，加入赤玉土盖住植物根部，用纯净水把土壤全部喷湿，在赤玉土上面和石头缝里铺上提前准备好的短绒苔藓，找一块苔藓盖住雾化仓顶部，在缸底倒入稀硫砂，加入准备好的纯净水，放上一条可爱的小鱼，打开水泵测试水流，打开雾化器测试雾化效果，再放上两个自己喜欢的小摆件，最后再吹上一口仙气，完成。